孩子是活蹦乱跳的，自己爬到手术床上的，最后就变成一具尸体了。没把咱们的孩子当人呢，真是啊！医院给的这个结果叫弥漫性肺泡出血，说是肥胖和打鼾导致的。孩子都使出这个天了，都找不着你，你给我躲起来！哎呀，打人了！哎呀，院长还碰瓷呢，我可录像呢，自己倒下的。这个省卫健委介入了，处置结果避重就轻的说了个红包，他们擅离职守啊，离开工作岗位，没有任何处置。